我这次又没能陪你过生日。哇，好多星星呀！爸爸，星星是什么变的呀？长大了，你可以自己去天上看看呀。老婆，幺儿要回家喽，他最喜欢吃牛油火锅，我等下给他发个消息，问一下具体时间哈。胃出汤，感觉良好。局领长，这次咱们有这么多科研突破，要不一会儿咱整顿饺子？你可别太兴奋了，现在准备做舱体检测。星宇，你做好舱内监控。好嘞。德山，你去检查一下航行轨迹。德山，你去检查一下航行轨迹。发射成功，中国航天再次取得了辉煌的成就。你看，这个叫顿山。好帅啊！我以后也要开着它去太空。有顿山陪着你一起看星星，你就不用怕黑了。舱外检测已完成，各项数据正常。好的，辛苦了。警告！警告！收到，顿山，需要开启守护模式。保护中央电子和人工重力系统，防止受到高能带电离子流的干扰。同时监控睡眠舱成员体征，保证乘坐安全。局领长，留给你的时间不多了，要尽快返舱。敦山，帮我看一下最近的返舱路线。实验舱。路线已经规划完成，我去实验舱接应你。好的。师长，又是这个样子，太难了，我根本没有当航天员的天分，我早该放弃了。放弃你可就看不到宇宙的样子咯，这不是你的梦想吗？不要留下遗憾，勇于挑战极限。我已返舱，可以变轨。秦队长，你没受伤吧？刚才快吓死我们了！放心，没事。啊！警告！小心！什么情况？核心风暴影响预警系统，我们遭到小行星撞击。构建，关闭舱门，不能再拖了。放弃，你可就看不到宇宙的样子喽。不要留下遗憾。我们唯一害怕就是害怕本身。顿山，照顾好整船的人，照顾好我们的家，
家，我们才可以出远门。那你现在知道宇宙长什么样了？我还不确定。看了越多的风景，越觉得人类渺小。我只想走得更远，想看的只有更多。我想漫步在土卫二的冰层，伴着光环映照下的羽状喷流。我想在火星平原上看蓝色的落日。我自愿从事航天事业。甘愿为航天事业奋斗终身。爸爸，星星是什么变的呀？你可以自己去天上看看呀。爸，我看见了。珊珊，你是不是找到沈凌翔了？你倒是说句话呀！这次回来我必须要给你整一个语音系统，你可要急死我了。沈凌翔，沈凌翔，我在。